新闻首先先来关心，就来自嘉义县议会消息。嘉义县南雅议员今仔日的议会针对着隐形物料为建物用途违法扩建厂房，到供应饲料用油和正义，透明馆长张华官毒害全台湾，爱张华官道歉。张华官强调已经执行警方处调查，管护人员是毋是有行政的疏失，该换人就换人，绝对袂宽待。双方的议会也爆发激烈的争辩。嘉义县议员詹家珍等人先伫避孙台冠上写有一个张华官毒害全台湾的看板，才被摕到公文书质疑讲，应承伫96年建厂的时，厂房面积只有896平方公尺，后来违法扩建到1557平方公尺，为什么管府完全唔知影嘞？另外，客栈小组9月9号前往客栈的时，哪会拢无作为嘞？而且管府伫1802年核发应承临时工厂登记证，依法每年的6至7月。管府应该派人前往校正，但是煞无查出永诚已经违法经营和乌心油不断毒害国人。林美玲等人除了痛批客栈小组办事不力，也质疑管府团队包庇业者，并且道歉，要求张华官向国人道歉。你所带领的县府团队，让最大的桐油供应商在嘉义县内伺机蔓延，严重的失职，我们也怀疑你包庇不法厂商，到现在已经毒害了我们全台湾2300万的同胞。张县长，你是毒油集团的共犯吗？不是，请你不要再污蔑我。法官强调，应承是采取神秘的犯罪手法，强调和正义。官府察觉有奇怪了后，认为事态严重，但是因为官府只有行政权，无调查权，伊还阁亲自到家己的检署向检察长举报这件代志，为什么爱道歉？张法官表示，对于此事，伊绝对袂卸责，并且已经执行警方处查办，局处首长是毋是有疏失，该换人就换人。新闻新闻，钟来新嘉义县采访报道。